聊天室在唱佛经，佛经啊，太神奇了！我聊天室准备八点六，哎、哦，原来是我，因为小雨不在啊，你就是小雨啊，你这有什么问题？忘了吗？哈哈，你是小雨，哈哈，你是小雨，是我，哈哈，是我，还好我没事。我还以为是波波，我还看着波波，然后哎，这个怎么是我？没有啊，他就永远待在这里就好了。耶、yeah. yeah. ！我等一下也要分队呢，我要分队。哎、欸，对，这样永远都会少一人。来，我们今天王国之战二，这个全员可以起飞，看看我们的漂亮的地图。你干嘛？我要起飞。我们今天是玩丛林地形，好不好？丛林地形，对。那所有有发光的都是那个特别的，就是可以看一下，去点一下，看，为什么这边不同了？点了，二零是怪怪的，查看场地平衡那个哦，好，每个人都要记一点一个，每个人点的话，对话框就会告诉你有没有那个分数的部分。哦，要每个人都点一次。对，那飞过来就可以看到王座，应该就蛮明显的，就是王座。那旁边呢，升级台在很高哦。升级台，对，就是这么高，所以挖完之后，你还要想办法爬上来。感觉就有点麻烦，更上面只是西瓜区啦，就不用管。那另一边是附魔跟那个锻造，对，就在这里。那下面很多发光的地方就是商人跟领钱的地方，就在这里。对，哦。那在前面这些发光的，其实就可以看到，我们可以主要看蓝色的部分，就是建筑物。对，像是这个甘蔗、竹子啊，竹子60分，它这可能打最下面应该就可以了，所以这竹子要小心。打那这很简单欸，打竹子吗？对，就是你打最下面啊，最下面的竹子，就它就会全部散掉，就会上面全掉。因为它地图说明也有说竹子很好取得分数，所以这要注意。对，那下面的话呢，应该就是这个丛林遗迹啊，这个很大片的，1000分，1000，毕竟它很大。然后前面这里还有什么西瓜钟哦？哇，不对，它就叫西瓜，西瓜就叫西瓜，超大的西瓜。里面有东西吗？实心的哎，实心的哎，哇，实心西瓜是吧？这是实心呱呱耶，实心呱呱哦，实心呱呱呱呱。下面也有郭府，哎，郭府好440哎，郭府也很赚哎。但是东西比较复杂吧，它有可能，对，到时候拆了才知道。那另一边就是钟，就是整个都要拆掉，应该是连地板的这种都要拆掉。对啊，哎呀，怀疑你只拆一个锅釜，只拆一个钟就那么贵，不可能。我只挖一个西瓜就拿到钱，不是吗？要全部拆掉啊！但是全部拆啊，全部拆掉西瓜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还有一个特别的，就是开启了间谍了，好不好？哦，间谍，很多人也都没玩过间谍，对，就是间谍。请问这个200我们要怎么退？哦，退出编辑是不是？有了，啊，有了，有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完了，间谍模式开启。间谍模式呢，就是比方说发发，如果你是间谍，你假设你是红队的间谍，你就其实是蓝，就是你分在蓝队。那如果你是间谍的话，就其实你是红队。哦，我要帮红队的人。对，你要帮红队的人。那哦，关键呢是我们还会有投票系统，就是你的队友可以，国王可以选择发起投票，那就可以把你给票回去。对，反正你就不用想太复杂，就是你其实就只要努力帮你真正队伍的人去做事，你就算被发现被票回去其实也没有差，重点是在那之前你能做多少事，想办法去弄死国王之类的啊，或者是就是直接去破坏建筑物也是一种方式。这有队友伤害啊？
没有队友伤害，但你可以利用技能去炸，也是可以。哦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呢？建筑分数也开启这个哦，新的倍率提升 150%。哦哦，换言之，刚刚的1000分，哎，我刚刚原来就增加了、哦，那我们就直接来啦，两倍，好不好？哇哇塞，两倍很贵，刚刚的分数就是两倍的，对，所以这很贵哦，竹子60，遗迹1000分哦，所以如果你是间谍期，直接去狂刷猛刷都很 OK 的，好吧？开家小达人传奇。花样萝卜，那也要记得，就是国王要自己去投票，发起投票去看看。好，好的，好，那就让我们来准备喽。随机婚呢？随机婚对，随机婚婚，啊、你非初次啊，我就还是跟他一对啦，好不好？好诶、欸，要怎么带水？哦，直接点就可以了。你不怕我帮你杀了吗？我在哪？好 gay。红队，这样子 OK 吗？可以啊 ，OK，OK。发发可以吗？发发啊，发发可以吗？发发可以吗？哎、欸，我跟你换，为什么不行？要不要？你帮露米换诺英？我是不是要被交换交易了？你要被交易的对象？把队友加交易要不要？露米哎，你要不要露米换诺英？哎、欸，你讨厌诺英哦？哦，好，你好好、哦，不用换。波波过来啊！可以啊，那你要换谁？你讲啊，对不对？你是讨厌谁？为什么是我？我不是国王。啊，他说我波波换诺英。他们两个同。不过我跟诺英同。等一下，不是，波波换露米。啊，你要看露米要不要啊？露米你要？没有啊，你的选择啦。你的选择。你干嘛破坏他们啦？你很坏哎、欸！血流不破。头破血流，血流来啊来啊！露米点这个加入红队，波波点这个加入蓝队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是不是会有人说你们是不是不好？你们是不是不好对啊，我跟露米本来就不好啦，拜拜。清洁起来，都波波，清洁起来，六分都是又我了。下楼，下楼，对，下楼，拜拜拜拜。那我是红队啊，不是。拜拜，哦，是心姐，是有你搞的不是吗？哎、欸，我没玩过王国二哎、欸，我二之后完全没玩过哎、欸，没事，差不多玩法啦，差不多。波波带你。波波带你，没有我们作者在这里哎、欸、哎、欸、对哎、欸，对啊，作者在这里、欸。二零带你，因为之前有什么挖掘疲劳的那个东西，那是什么？哦，体力，其实那是什么？还好、欸，没有体力还好哎、欸，嗯，哎、欸，露米，你看我把露米换过去就对了吧？露米是国王，那、啊、我们这边是谁？好高、啊，很高呢、欸，小心哦，前面就有摔了吗？没了吧？开始有摔吗？哦、很痛哦，很痛哦，很痛哦。但是他有回复，还不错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好，那我要摔了，关。我国王是我阿喵啦，我要往下挖，再见。为什么没有附一个铲子呢？铲子不贴心。那你要不要说下次也要锄头？好好，哎、欸，可以耶，那我就可以开始生存。开始生存。生存开启、欸，我有黄金了耶！我好强哦、喔，你好棒哦、喔！哎、欸，对呀，国王受伤了，哦，摔下来了，摔下来那个。哎、欸，不过你先，哎、欸，我快了，我快了，我等一下去挖中间，我等一下上来那个了。哦，你人真好，厄里斯偷偷喜欢我，你可以看看。我在挖，我在挖。哎、欸，这边铁超多哦，这边铁超多。好哎、欸，好哎、欸。不是啊，那个。升级台太高了，在哪里啊？在上面要叠上去。哦，我在叠。修管啊，修管啊！哦，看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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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我等下再爬一次，哎，我要两个，哎，两个铁就可以，两个金啊。对呀、啊，哎、嗯，我们竹子被破坏的意思吗？是红队，哎，对他们破坏我们的那个。挖一个，
有内鬼，有内鬼。是啦，可能是他们过来挖的啦。他们过来挖了啦，他们有的搞。你怎么在这边搞分裂啊？就有间谍啊！我跟你讲了，我就间谍啦，我就小丑啦，我工程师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不行的，那个那狂刷，他狂刷，要就驻足一下，驻足一下。他们的驻足甘蔗在哪啊？竹子在左边，左邊面对他们的左边还右边啊？面对他们的左边，哦，右边，右边吧？哎、欸，右边吗？那不是左边吗？哎、欸，那是左还是右呢？二零，面对他们的右边、嗯，好。哎呦，我可以挖雨水哦。哦，太远了吧？我刚才不是砸扣吗？怎么变五块钱？我钱被偷了。钱被偷，钱被偷了。国王是已经开始收税了，收税了，怪怪。我还没，我还没，我还没，我等一下再说。等一下，我先升那个好不好？守卫。守卫是干嘛的？那个应该是奴隶吧？靠北，要守卫跟奴隶你都不知道啊？没有，好像都是哎、欸，好像我快被打死了，我挖不了了。救命啊！他们两个，我挖两个了，我挖两个了，我挖两个。你很棒哎、欸！啊，好棒的！不要挖吧！我七块你啊，七。守卫，不然他那个刷太快了，你看，哎、欸，他现在是两倍耶。是、哦、我挖掉干竹子没有东西耶，不会是不要挖吧？我先升一，每个我可以升。哦，他们每个都要挖哦，全部都白痴哦，挖草地就好了，挖甘蔗干嘛？对耶，不是，是下面草地也要挖掉啦。哦，什么？哦，有了有了，我们现在他们不能速刷了，他们现在不能速刷了。哎、欸，嗯，怎么了？哎、欸，啊，啊，干嘛？你被打了吗？有了有了有了，我们开始狂刷，狂刷猛刷三刷。有内鬼，有内鬼。爸爸，你觉得谁是内鬼？哎、欸，内鬼什么时候才会出现啊？内鬼，内鬼，看他什么时候做事啊，他自己会知道。嗯，二零是不是内鬼？那、嗯、你怪怪的哦。Bobo， 你才是内鬼。哎、欸，不是哎、欸欸，我刚去挖中间哎、欸，我要把生奴隶跟生守卫哎、欸，我去赚分数哎、欸。对啊，我在挖矿。八法，你赚一次而已，八法，你赚60分，是不是先？我赚一次分数而已，你要不要看一次？我赚了240分，你完蛋了，你在哪里？我炸死你！不是不是，听我解释，不是。今天大家很火爆哦！哇，这是我要七分，谢刘可可。那个有人哦，家里有人哦。我要头，对不起，完了，心结都是这样子来的。Oh. 李心结，李心结唱歌很好听哎，我也觉得很好听哎。他有什么歌？那你知道吗？嗯，你没有，你还说好？不是，我真的啊，心结了啦，心结了啦。我真的不会了啦，各种听。反对守卫是什么？守卫是就是那个吧。守卫，我哇，他们在砍我们守卫了哎！守卫会在哪里啊？二零，那个重生点，我们可以把它包水饺包起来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好像可以耶。上次好像不知道谁教我们说把它包起来，然后伸在底下。那个是那个奴隶啊，奴隶的话就是。他一伸出来就把他挖到最底、欸，我找不到回家的路。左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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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八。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对，哎、欸，这边被挖掉了。都是。这边被挖掉了。不是，大姐，大姐，大姐，我帮你坐楼梯，我帮你坐楼梯。等一下，冷静，冷静。等一下，我摆错了，我不要因为这样，好像我是内鬼，我很傻眼。我要去换。换钱钱，内鬼，嗯、哎，你这里看清怎么了？太气了，对不起。挖完了啦，没了，没得挖了。
哎呦，看到守卫了，他们应该有守卫，所以会不会这么快升？应该也是跟我们一样升一阶吧。我刚挖到100块，我升了一个奴隶跟一个守卫。守卫就是你挖掉他的建筑物，还会要等我一下再出。哦，不是要怪怪的，我要投吐司你了。我是国王。等一下，那我要去买幸运啊！幸运在这里。等一下，怪怪的，吐司要怪怪的。图书管理员，他是图书管理员。我好饿哦，没有人买奴隶啊。我买了，我买一。你买的是守卫建筑物，有20秒重生时间。哦，啊，你现在不是升二阶奴隶吗？大姐，一阶吧。大姐，没有，他是升二阶，没事没事。完了。今天没了，完了。哎，本期在打我们的守卫啦，坏透了。我那50块请来的呢，很贵呢。还我50块？现在的员工不好请呢。会吗？大家都缺工作吧。哦，现在好像也是哦，突然觉得好像是打，哦，打错人了，我以为这是坏人，对不起，我原来这是我们国王。你打我们国王，你怎么忍心挥打我们的国王？你这么舍得让我的爱留下来，流向海吧。留下来，我记成留下来，留下来。图书管理员，呀，图书管理员，资源。肚子饿，好饿。啊，真的假的？你还没吃晚餐吗？不是啦，游戏吧？游戏里面好饿。因为我现实也蛮饿的啦。把薯条炸来吃。酥酥脆脆炸鱼，酥酥脆脆。哎，对，今天没有酥哎，哇！哇，今天没有酥酥脆脆了。没有，我们本来就一直都酥酥脆脆。我们幸运。嘎嘣脆。我多少钱啊？50块，我直接领50块，是有好亚郎。超爽的，捡到50块。对呀，啊，超爽的。然后买个叔叔。哦，现在不会再掉那个了，旧的武器，低等的工具。嗯，什么意思？等级吗？等级怎么了？在我们家。哦，他要打我们那个啊。他一直偷。不能蹲下，不能蹲下哦。酥酥脆脆，酥酥脆脆啊！对了，狠心打死人会有5块钱，嗯，会有5块钱，所以你可以疯狂打架。自血兔子，我去看一下他们的那个重生了没？它是镜像的吧？镜像，那应该会在这。哦，这是跑酷地图吧？哦，我受不了了。哦，只是上去然后就一定会摔下来。哎，啊，没有，等一下，如果有一个事件是要那个什么伤害值，这地图蛮赞的啊。哎呦，好像对不对？你是说有萤火？对，萤火。哎，对耶，有萤火啊。啊对耶。怎么了？我现在已经够不像间谍了吧？啊，间谍！啊，间谍！啊，真的间谍！啊，间谍！啊，间谍！啊，恶灵啊！好扯，都不讲话。不是，又不是你，国王有可能当间谍吗？刚刚那个国王在怀疑我。在哪里呀？找不到那个甘蔗啊！啊，已经是右边要很过去，要很过去，要过丛林，要很过去。对，来承认你们不是间谍。你闭嘴，先闭嘴，你先闭嘴，你先闭嘴，你先闭嘴。你爬上去之后，哦，我看到了，他是你把那个爬上去的那个藤蔓拔掉，
不然巧克力他们会爬上去。哦、对，我刚刚已经拔掉很多了。哦、好了，间谍讲话，间谍讲话。间谍讲话，我跟你讲，那个大家承认敢不敢自动大家都去那个竹子那边拔一次竹子？拔了四个，我拔了五个，被说拔一次，你知道我多气吗？对。哎、欸，村民交易是在锻造台下面吗？对，哎、欸，对对对，就是有那个很长的房子那边。好。哦，它是九格干左格竹子哦。嗯，打草就好了。有有有，我打，哎、欸，我打掉了，有了有了有了。好了，我有幸运的，我该来挖钱。他现在要等时间。有，我有赚分分哦。赚分分。赚分分。啊，粉丝喵有没有买装备了？我看他们露米有装备了。有。好，啊，有没有盾牌？没有。啊？搞一个盾牌呗。我刚才要挖那个钱。搞里头，搞里头，这么快？间谍投票？嗯，他为什么是露米？没有没有，他国王发起间谍投票，我很好奇。他们这样，所以有人回来，有人过来的吗？有人过来的吗？ Yeah. 哦，还没，说不定他们被扣分啊，对不对？他们抓错人了。他抓错人会被扣分？扣150。会的，会的。哇，绿队好啊，那一队好粉哦。对啊，下面三个是粉的，好扯。哦，我们那个又要被拆了。钻石可以挖吗？钻石可以，钻石是那个50块。哦，改进粉，改样子。他把我推下来嘞，我们竹子要被扣分了。我挖一次啊，我不是。不是啊，嗯，那是他们的那个。不是不是，挖一次啊，不是我们家也被挖了，我们家也被挖了。我们家到，我们家也被挖了。我在叠上，他要把我推下来。哦、啊，又把我推下来，我死。啊、你抓到间谍了、啊、，baby。这是谁？我好想滑铲跳、哦。发发 baby， 不是你。发发 baby， 你奶奶。偷我！你是抖汗呐、啊？不是啊，我是工程师，工程师对不对？工程师。对，工程师。嗯、不行啊，我搞不到他，先丢了。先丢，先丢，夸走，夸走，你最常讲。夸走，夸走，夸走。哎、欸，这边有一个缝缝，哎，我常常掉下去。哎呦！哦，现在用那个什么做锻造，好像蛮不错的。锻造还是很强，锻造不错。来看一下锻造好了。巨剑大师，巨剑大师，你说自我推荐吗？巨剑者，极限，哎、欸，就这个，高度最高，快点帮我走，是摔死就好吗？啊，对，对对对，我在最高了，我在最高了，我在最高了，啊，所以我跳下去就好吗？对对对对对，哎呦呦，发发很高，还可以还可以还可以再更高，你可以等一下，你可以等一下。我可以等最后一刻，等我一下。我现在发发，你有比我高吗？我不知道、欸、我已经开始在叠石头了。我如果太高，好像会死掉哎、欸。对啊，我在。你是说？我真的假的？好像会死是不是？我不能死吗？不能死吗？是叠有要摔吗？要摔。要摔死吗？还是不用摔死？我不小心买太多。死掉算分，死掉有算。哦，爸爸加油！欸、他又在那边偷上来了。对，我去制裁他。我去制裁他，你继续叠，我去制裁他。好，我继续叠，我超会叠。等一下，我们这个到底是被谁搞成这样子？我会不会摔出？我会不会摔出虚空啊？会，你要小心啊！现在你最高啊，现在的分数是你最高，所以还好。我还要顶点，我还要顶点。哥超好像我超高的、欸、啊！本机哇啊，对啊，没事哦。露米为什么露米没死啊？哦、他用无敌哎、欸，对，可以无敌那个无敌跳啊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没有啦，我在挖那个哎、欸，我坐着。好了，我要跳了，各位。
你可以用我买屋顶。跳吧跳吧。哎、欸，我到顶点我不行了，我要跳了。跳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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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两死。哦哟，一万四。没人能赢过我的吧、欸？我直接到顶点呢、欸，拜托、欸哦，不要闹了。然后突然快摔死了，这个太好玩了吧？锻造台在，我200块超爽的。有了，国王可以抽税喽，国王。我得200块。嗯，锻造在哪里？锻造要生才有吗？锻造要先生，对，要先生。对，我去看一下中间有没有钱。生的话是，看一下哦。哦哟，有开始挖我们东西啊！哎、欸，为什么我打不到他？他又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无敌吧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完全是挥不到。我们家面对他们家右边，好像挖什么遗迹、哦？反正你有什么东西吗？没有啊。这个是这个是那个钟。哦，我等下挤牛排给你。那个门那个路那个面胶面胶，在哪？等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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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在哪？我在我们那个中间，我在爸爸旁边。爸爸旁边是在哦，那我锻造台，锻造台，锻造有锻造完，哎，锻造锻造哪里啊？哦，在对面，在对面看到了。有斧头能干嘛？就是打架用的吗？斧头的话，你可以那个打架或者砍树。嗯。哎，我拿到升级剑了，什么鬼？哦不，石头没了，哦、我摔、欸，我忘记我摔死了。哇，我没什么钱呢、欸，我刚跟中间那个二零是不是你啊？嗯，我们怎么被杀死了？我帮忙剩了，你看，记好，记好哈，记好，记好。啊，等下，绝对投你神圣的一票啊！那你说记好啊，记好有啊，记好了，我记在脑袋。好诶、欸，好诶、欸。你干嘛？你怎么把我包起来？把锁给关起来。哎、欸，他们要挖，又要挖了，又要挖了，那个又要挖了，要挖竹子了。哪里？竹子，竹子，竹子，竹竹竹。不知我见什么？这什么？这什么？轻盈、哦、我可以跑很快，就升吧。轻盈，哎、欸，轻盈很强哦。你就撑着，可是你可以带一把轻盈，对啊对啊对啊，你就拿着，然后就跑超快。好的好的，那很强，强的强的，没错。你可以那个帽打，就是像那个你拿了轻盈剑就像那个新丸一样。啊，真的吗？对我插针的。对，你就插针，但是它那个很好的是不会有副作用。不会有副作用。我刚才有一度想要。花铲跳怎么办？游戏混乱，对，中毒太顺。哦，你很帅哎，我很帅哦，一把斧，然后一把那个，欸、啊，我有点我的天，我还好，我身上还有钱可以买死。嗯，其实也还好哎，我看过去怎么没的？他们可能坏坏，先去买一个食物。五米麦造。你努米快鼠跳跳，我在打他。哇，努米在，那你在哪？怎么？哎、欸，他死了。没事，可是我在他们家，可是我在他们家，没办法。哦，我拿到了吗？好、啊。哦我没有石头哎、欸。我有石头，你要吗？哎、欸，包包，是你是你是你。哦，包包，要不要发起投票？发起投票。他死了、啊。没有没有 ，Bobo 带我们的宝石走了。对啊，他不讲话了。我说我们的国王死了。哦、欸欸，懂了吗？懂了懂了。哦，我现在是你队友，你打不到我啦。哦哦哦，对耶，我打不到他。对啊。哎。哦。哦、oh, ，Bobo 把你找过来，结果你背叛了我们。没有，你误会了，你误会了，你误会了。好扯哦！你误会了，你误会了，你误会了。竹子喵，票他吧，票他吧。没有，那本书不见了，我打死之后那本书没了。哎、欸，怎么？
真的吗？有吗？我所以不能票他。没有，你们的那个你们的间谍应该是那个啊，就你的啦。我不太相信你的，不过不要讲。哎呦，再让我炸一个，我刚只炸了一个。你赶快投，不要。你赶快投啊！还、欸、不能吗？哦，没有，下午，对，忘记了。好，要下午，下午啦。我要等到下午哦。哎呦，我给你挖个气源。再，欧米亚给再带走了。那我就只好来挖一下我们的竹子啦，对不对？谢谢发发的。我不想努力，我不想讲话，拜拜。我要把那个，我要把波波关麦了，再见。建立，不要这样啦。心结已建立，来不及，没有，没有心结啦。来不及，来不及，来不及。你这个叛徒，没有心结，心结都是假的啦。哎、欸，哪有人这样子沟通的？太过分了吧！有啊，他们自己就这样子玩了。好吧。你们还有想玩下去的动力吗？我不知道，我现在很努力在赚钱，赚钱已经是我最大的动力。那没办法了啊，一直不聊 Bobo 了，我也要去赚钱了。哎、欸，对了，我会把 Bobo 进麦喽。我先讲一下，你把我进来了，我先走了，他以后上线就是少了啪啪 baby 跟凡心了，少两个 F 开头的朋友，哎，没有错，一次结怨两个 F 开头的朋友，太棒了，没想到这么久来玩王国之战就少了一个朋友，哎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好哎，好哎，不是喵，你好好照顾你自己哦。等一下，在外面，所以我才说你把自己包起来，或是赶快躲起来啊，没办法了，你赶快把自己包起来，对，没办法了、啊，我们只能帮你打对面的人了。哎、欸，可是他们发起投票，他们对面的人没有过来、欸，哎，所以投错了啊，就是、投错了，不然就投好玩的而已、啊。二零，但就是，哎、欸，可是我任务，可能是卢米恩错了。哇，间谍任务还有分数哦。啊，哦，间谍任务有分数哦。哦，二零，你有什么好康的？你有请钱呢，谢谢二零、啊。有没？有啊，你有一块钱。自杀炸弹客。哎、欸，下午了啊。那我升几个东西，我没有输哎、欸，但是还是没有输啊。对啊，那你要二零二零，哎、欸，是下午，哎、欸，第二天下午啦。哦，那个不是，嘿、hey ，是过十分钟，就是早上过后十分钟。哦、oh. oh, ，现在过了多久？还要多五分钟，所以是死掉那本书就会没有，就对了。没有，就投票的时间都没有，都只有在每一天的。去死吧！哦，你爽啦，爽啦，爽啦！去死吧你间谍！去死吧！完了，最强的反制之力，我的天哪，我赶快跑了，我太可怕了。多赚点钱，然后把所有的炸弹全部投在波波头上。冷静，冷静，冷静，你们冷静。你们地雷不够，不是炸弹不够，还有地雷，没事的。哎，没事。然后地雷不是像炸弹。
玉石俱焚呢、欸。我吃是自杀蛋蛋蛋蛋，自杀一样一样。对对，你自杀蛋蛋，自杀蛋，自杀蛋蛋。哎、欸，怎么少了？所以十分钟是还不行吗？现在还没十分钟吗？1200。对啊。哎、欸，我还有国王技能书，哎，对的，嗯，哎、欸，所以技能要1800哦，对的，那这样会不会很？那这样这版本的间谍很强哎、欸？没，以前都是这样，不是？没有啊，以前死掉复活马上就有书可以投，不是吗？我第一次玩王国二啊，所以我那时候记忆还活在王国一的时候啊。一。想一下、啊，你想一下哦，想一下，你想一下哦。那时候是死，那时候是死掉，死掉后复活马上就有输的呢。因为那个时候都是十分钟过后死掉才会马上有输。那是第二天，可是第二天死掉之后都有啊。他们刚刚很早就投了哎，他们刚很早就有、那個，因为他们是第一天的，讲第一天的后半，就是后十分钟。哦哦，所以就是只要有输的话，就是要。就是白天的后十分钟的概念，对，是吗？嗯，对，就是要1800秒。那这样间谍是不是很强啊？间谍有点强哎、欸。对啊，我也不懂，因为现在是第一次玩。哦。对，就是第一次玩，之前都没开。嗯，间谍挺强的、欸。对啊。就是、像我现在这样子，但是无敌耶、欸。那你想想看哦，我们的间谍。没有做事还在躲啊！我们间谍还在耍，那应该是米、欸哦，那是米菲了吧？一对，应该是米菲。他刚才揍我，他刚才揍我，他很生气。哎、欸，米菲已经到我们家了，是米菲啊！那是米菲啊！对啊。这样是可以的吗？啊，好笑！哎呀，都要东西都丢给我！哎，哦，天哪，快！哎，你怎么猜那么准啊？我吗？你说我吗？对啊，没有那个繁星啊，繁星猜超准的、欸。你不是把他禁麦了吗？你怎么还在跟他对话？哎、欸，对对，你是不是骗我？哎、欸，抓到了！哎、欸，你真的有？不是啊，因为我也没禁麦他，可是就算这样子，你也会自言自语啊。哎、欸，对耶。对啊。我被抓到。假的。哦。为什么？我觉得好好笑。你们也太厉害了吧！很会猜哎。狼人杀玩家的。开始投币了，你给我过来！一曲明月我没有了，我不见了。有1800，你们可不可以发起投票？可以发起投票。不要！不要投！所以真的不投吗？投啦！快投啦！不要啊，就不要让你跟对面沟通啊。然后会打字啊。他直接说：“你要被打死！”我投自己了，投自己了，高票当选，高票当选。等一下，巧克力在那边看着。好了，我去帮你们挖个竹子啦。不用啦。赶紧滚吧！要投吗？讲话的音量要放小，真的外面好大声。好，恭喜。你看呐、啊，波宝都是你，还在被骂了啦，波宝。波宝，你还在被骂了啦。对不起，发完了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。那人都是假的。没有，不再跟你唱啥。你以后怎么一个人的晚餐无聊寂寞去节目，把自己吃晚餐吧。对。好了。我猜一个120，拜拜。天哪，快笑死！我现在也不知道干嘛哎、欸。对啊，就是人吗？挖钱好了。感觉钱变好难赚。我没有办法过去竹子那边，我想放地雷。
你先丢手榴弹把他吓住走吧。你在挖地洞？米菲吗？走开！这是米菲吧？这样他们为什么他们还是没有把票投出来啊？他们应该是故意不投，知道然后不投。巧克力很常这样子啊。没有巧克力很巧克力很常这样子，我就不投，其实反而好，因为就让他不要让他过去勾。对啊，因为这样子你看他们六个人，啊，就算真的抓到米菲的话，他不要过来，那其实一个人牵制他也不能做什么事情。而且米菲其实也不能帮我。对啊，米菲就新手啊，没办法。我想说啊，有新人你还开间谍模式。巧克力奶奶，他在打我，在下面，在下面，你们在哪里？你的下面是哪里？你的下面是哪里？我看到了。我在，有缘。好骚哦，这是什么呀？啊，地雷，离我远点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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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怎么会有敌方的？不要！啊，我在帮忙，你在我们这吗？先把敌方的杀了。他无敌了。好，撤。国王，你冲前面啊！国王。国王，你的地雷炸到队友了，国王。对不起。哦，开局有送斧头，好多了哎、欸。至少能繁殖。我白痴哦，现在被妈妈骂了啦，可恶！波波啊，哦，这段我会帮你放片头，然后帮你打马赛克。哦，好丢脸！哎、欸，你看后面有可爱的熊猫。对啊，还搬的东西啊。怪哦。我盖个平台，没事，还能干什么？还有新增什么东西可以玩吗？没了吧，就只是锻造，你可以去玩玩看，锻造蛮好玩。锻造能干嘛？就是有锻造，就是你的剑可以有特殊的 buff， 嗯，会有 debuff， 然后不会 debuff， 哦，还有什么饥饿啊、轻盈啊之类的，然后还有什么可以回血的剑。是买什么东西？买有一个锻造的锻造石吗？还是抽奖转蛋？锻造石，然后买三个可以升到三阶，我把它升到三阶，所以可以升到三阶。然后你就是拿你的剑，然后到对面这边，对面那个二楼，对面魔台二哦，我们家啦，对面在这里啦，这里，我站在这里，你在哪里？这里，我在附魔台哦，看到你了。对。OM， 怎么办？要打谁？烧一下。哦。可是你这样子会直接死哎、欸！哎呦，我靠，5000亿哦！哦，是直接，是不是累积的哦？它是一次性。累积的，他累积，他烧不算哎、欸，算，因为你假设你现在你是最高纪录，那他就不会再显示啊、嗯，除非有人在超过你的纪录哦。但是本金，但我摔下来就不会有最高，去踩了我的地雷，但500多哎、欸，我要继续用恶劣的手腕了。小佩又去了。哎、欸，你的地雷又炸到了、欸！我炸两个，炸两个。他在那个竹子那边。的地雷起作用哦。地雷。只要一直盖，疯狂盖，这样摔下来的伤害会是一样的啊。摔伤也会有伤害。哦，那我一定的，我告诉你。烧的好慢哦。我都已经吃掉37片牛肉了、欸，
哦，你怎么撞到国王宝石？国王宝石！天哪！还被对面的拿走。OK， 他应该是最高的吧，不然太高了。他在干嘛？干得好，干得好啊！嘟嘟嘟。嗯，为什么光正在受伤？不是，宝石我不会掉宝石，我不会掉宝石，但是我可以打架。哦，啊，我头上宝石是干嘛的？哦，你可以拿回去还。有宝石哦，哦，还给国王就可以啊，还给国王就好了。啊，国王你来找我啊。哎，对，我在家里，我在家里，我在我们家。国王已经冲出去跟人家修爬了。哎呦，好扯哦！我们国王那么嗜血的吗？哎呀。哎、欸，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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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血流成河的打架，他快死了、欸！过来，过来！啊，不是啊，米菲，米菲怎么在打我们？米菲是、没有啦，不是米菲啦，是红队，是红队那个。哦，啊，加！我觉得他们没有教米菲怎么玩，然后如果我们教的话，他们就把不不不不不没有。其实米菲可以去炸他们家，但是他们没有炸，对不对？啊，等到开始要炸的时候，他们再把米菲投回来而已。你就会这样子吗？我觉得是有可能，但是我剩下半颗心，有点。你们是不是没教米菲呀？啊！哇塞哇塞，凋零呢？米菲，你炸你们家啦，他们会把你票回来。怎么还在凋零啊？发生什么事？凋零。哎，谁的啦？谁的巨款啊？我的巨款。哎呀，来还你。拿吧，你拿吧，拿吧，拿吧，不用还。哎，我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。没事，我要抽奖了。哈哈哈哈哈！怎么怎么？没有啊。开抽，开抽。抽奖是那个中介珍珠吗？能干嘛？对对对。右键吧。啊，能干嘛？等我一下，我还在。它有一些扒衣服啊那些。哦，一样的东西。发光对，一样的，一样的。哦。我牛排。啊，一样三个吗？还是可以一直抽，可以一直抽，一直抽。哦，哎，我有打火石，并且要闪电翼、地雷、空气。哎，没东西，我抽到超多钓竿，这里有鱼池可以钓鱼。哎，没有试过。有水吗？钓竿。现在是真的。保护三副魔术，怎么那么好玩、啊？跳跃梯，要哪一个啊？我找，哪一个？锻造师，锻造师有个中介珍珠。哦，哎、欸，抽奖吧。所以，哦，没有中间的那个循环哦，准备阶段了。那、这样子吗？哎、对，没有。哦，好。这样速度比较快吗？欸、对耶，我的锻造石还没玩到，臭巧克力。快去，趁现在赶快去玩。锻造，我觉得还不错，那种锵一声的声音还蛮帅的。你们先别。求定他啦，好好教啦。
然后嘞，对着这个是哪？就是、先放石头。怎么放？就直接对他右肩。你们要来，我教看看。先放石头在手上吗？就是拿着，然后右键他，右键那个台子。然后嘞，再拿武器右键，然后再把剑插上去。怎么插？就右键哦。然后嘞，再放，然后他就会拿出来，把它拿起来。不麻烦。很帅哎，会锵锵锵这样子。对。有吧？啊，你可以看一下那个属性是什么？巨宝，就是很废。真的假的？啊，哦，有那可以吸血的，蛮强的。啊，所以如果再放石头上去的话，一样是巨宝继续上去吗？对，所以你就可以买那个新的武器，然后再去刷那个属性。随机物品，真的很烂。所以如果他是要带一堆石头，你就是直接一直打到他的石头。对啊，有抽到好的。不走，要想一下。实在没有抽到好的，嗯。没有抽到好的是什么？啊？是吗？抽到什么好的？你们刚刚讲什么烂啊？哦，没有，他刷到那个巨宝，巨宝的物具。巨宝很烂 啊！对啊，很烂啊！没有，抽到没有？还没有抽到好吧？对，我跟你讲，有一个吸血的还不错，还有一个吸血，对。可是这几率很低啊！还有那个轻盈的话，就是你拿在如果三阶拿在手上，它就是会跑超快。对，要抽爆。那个右键，然后这样插上去，这样拔下来，看一下。引力好像也还好。嗯，为什么不能插了？嗯，然后可能要有角度。巨毒。啊，然后他们来了。没空了，在玩。两个都好烂。你加油。我，你是最棒的。我墩墩。发光。他会中毒，他的武器会中毒。我得有中毒啊。就是巨毒。完全没有理国王的国王，30%。他断掉了。那个，你是不是在很前面？哦，没有，我在很后面。他现在要被换到对，他不怕，他不怕。招魂好像还好。听起来出事了。是的，蛮出事。我在他们家。哇，竟然还有这个！你在干嘛？混不上去吗？对，都被卡住了。凋零。哦，连锁好像不错吧？来，我玩看。连锁是，哦，附近要有其他人哦。哦，不然不会有任何人。就除非他们聚在一起啊，然后你就可以打到他们全部人。哦，把它买起来。哎呦呀，他这个也打得蛮痛的。对啊。他想来捡的。
埋起来。等一下用炸的把这边炸烂，然后看不到哪里是哪里。那等一下可以捡他们的。有 ID 哈。对啊，我突然有点卡、欸，我是，我往这里有。努米来了，还丢手榴弹。今天怎么感觉我挑的人，他们都是 一群间谍？Lumi 跟 Bobo， 我的天哪、啊、！Lumi 是国王啊！对啊，这一开始不是是我们把他换过去？对啊，我会捡到了，什么东西？他们挖得很开心耶，我们没办法，没事，我今天玩得很开心。第一次觉得这游戏很久，以前就觉得这游戏不够浓，我还要再玩一下。今天觉得，这游戏怎么还没结束？怎么撑那么久？我们怎么能够撑这么久？恭喜！我今天玩得很开心，谢谢大家。终于准时下班，跟到直播了。Q 底线 Q， 感谢超级的，感谢导演，感谢超级导演，超级导演，超级导演。哇！三千秒才有办法在第三天。我刚刚才知道的。没有，因为他们刚刚也算错，我以为是2700。嗯，他是每一天的中午，他说中午过后啊，对对，所以就是600，然后再加上那1200，米菲180，你哪边不懂啊，米菲？我跟你们开场前你们也听到那个直播前我教他教的苦口婆心，有啊，然后他刚刚玩的时候就说，那稿子要怎么升啊？哪里升啊？衣服在哪升啊？我以为跟你讲升级台了。我以为那个钱跟石头是一样的东西，然后我就去挖了石头。然后他就说：“不是要挖竹子吗？我没有钱。”我说：“你升到玉髓稿再去做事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可是我没有钱，我要去挖竹子啊。”我就说：“竹子是分数，不是钱。”我以为是一样的东西啦，我记错了。分数钱是钱。我们还记得米菲开场前说了一句话，就是游戏很简单嘛。哦，对呢。可以啦，很简单啦，OK的。改好多。因为一进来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就先问米菲对话框有没有看到奇怪的东西，然后他的反应就很正常。然后就想说，那应该就不是米菲了，所以我就一直在猜粉鸡跟诺音。然后是我们第一天票本机，然后第二天票诺音，
不会啊，我都已经挖这么多的剑九，还狂挖哎、欸！他狂挖、欸，狂挖。我那毕竟只是六十分啊，然后因为一开始我是怀疑诺英，可能诺英就呈现就是不是我就很 QQ， 我想说好，那只能怀疑本机了。挖下很多只守卫。然后后来那个本机票失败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那应该就肯定只有诺英了。然后那时候恶灵来打我，然后诺英要打他的时候，反而就是空手打到。我想说，不对，这不是我认识的诺英。我拿不出剑，我拔不出剑啊，剑卡剑少啊。哎呦，你会让我们队伍很混乱。对啊，我就是让你们混乱的啊。这才是间谍该做的事啊！他最后知道他也有跟他讲，叫他要去破坏间谍。你怎么没在里面唱歌啊？哦、对，我应该在里面唱歌的，啊、这样他们对不对？那个钟跟那个水锅怎么破坏、啊？我也是破坏，然后就也没有那个、欸。你不是有破坏成功吗？二零零。嗯，它、啊、上面那些树叶啊，那藤蔓那些，我打超多呢。有啊，那时候我在看你在打、啊，双行距离 啊，就是整个几乎都拓光了，它就是一个造型的样子。对，哦，要太难了。你看二零这里刚刚上面这藤蔓都还没长出来，我都打到这整个都干干净净，想说没道理了吧？我叶子也算吧，这里刚刚也打了超多，可能这里这样子。因为它原本大概就只有这一区小区域而已，对吧、啊？为什么都奇怪了？超难，这真的超难。嗯，当然超好哎、欸。没有，你是坏的。你那个二零刚在打的时候，我都装作没看到。他们一直说什么啊？二零二零进来了，然后就啊在哪里？然后我就拿那个木剑在那边挥空气，我就一直挥空气、欸。光是你拥有木剑这件事情的话，就算你参战也没什么用啊。这代表你的武器还没升级。我假装我有在参与啊。我刚才那个九子那边地雷炸死四五次，爸爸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土司喵在我面前被炸死了。对不起，啊、爸爸，你把波波选去，怎么波波又回来了？没有，我没有选他，我已经把波波给你了，他不会再过来了。他我的 BD 好友已经少一个叫什么 BOBO 了。没有，没有，波波少了两个朋友。对，少了两个 F 开头的朋友。而且他还在我们那边笑得超开心的。太明显了吧？没有，因为已经找到了啊。哦，他直接炸我啊！对吧、啊？国王这么可口，在那边爬高高的，不能站起。他一开始是那个中间，我过去要打他的时候，他就摇头，然后说好，就跟他一人一半。我就一人一半，一人一半，然后说哦，我被打回来了，我只挖到一半哦。而且我你看你选的那两个人，一个当国王，然后一个是间谍。我今天是怎样选妃是不是？太准了吧？没有，你在选你的仇敌。完蛋了，之后我们是不是都要敌对了？之后那个好友都会少一个发发 baby， 自行退出。哭了。而且我刚刚因为 Bobo 当完，然后我就很激动，然后激动到就是我妈妈进来说：“你真的太大声。”对，他妈直接说：“妹妹啊，这太大声了，什么之类的。”那就是 BOBO 的问题啊！对，我真的，我们就说 BOBO， 你看你害人，哎哎，妈妈都进来骂人了。BOBO， 有啊，你太爽了，你不行，你要适当。对不起，我们这边也是很崩溃。爸爸，我刚刚是不是对你很好？打个屁！对上眼哦，然后我就这样蹲下来，然后点头点头，然后发发也点头点头点头，然后我就把身上物资全部丢给他。真的假的？我问他丢什么吧，他丢石一堆石头给我。那就是他的等级的好我有的全都给他了。有，我感受到你的温暖。我还给他两颗手榴弹哎、欸，我直接丢给他哎、欸，让他去炸。有看我对他多好，我希望观众来，你们来。笑死！爸爸，对不起。白痴哦、喔，不跟你讲话，不跟你讲话，不会跟你唱三人了。
跟我唱三人啦，拜托。没有人要跟他唱歌，还是要直接跟我跟我闹分翻脸了？哦，分裂，要分裂了，要分裂了。无法。你是讲发还是烦呐、啊？发哦，发不是我就好，不是我就好。狠心怕，狠心。没有，我们已经不是朋友了啊。哦。对不对？能理解。就这样啦，哎呦。我把我朋友偷打。要打什么？你要干嘛？你要秀指令吗？哎嘿嘿嘿。哦。你打这个要打这么久哦。我心情好一点了，心情好。好，你这样如果可以让你心情好一点，我记得可以踢出伺服器，不是吗？好像可以耶，是什么 ？K I C， 查一下，我查一下指令啊，我看一下。哎，你们这群人，怎么是 I C K C I？ 哦，是走斜线吗？怎么 K I C？ 不要这样，还是要 B A N？ 不要不要，可以吗？斜线 B。你干嘛？你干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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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我还会这招哦。B A N I P 吗？不是，你本机你不要乱敲。不是 I P 吗？这么狠的吗？本机有进来，很危险哦。查看场地啊，对，西瓜其实还是可以吃啊，我有吃一次西瓜就还可以。西瓜应该要效率符吧？没有，对，你负效率符的话应该更快。我刚刚也只是铁符去挖，啊，那个钟跟锅符就真的不同。我放下心结，团结一条心。哎、欸，没有没有，没有没有，你们就把那个 B 开头的那个静音就好了。你知道我刚刚也是混乱到都没有附魔，都没有锻造，一直忙来忙去，忙来忙。那个这张地图最重要就是要先守卫啊，至少要一级啊。对，那竹子太好挖，嗯，哎，场地也是要上上下下，很不容易。嗯，好，没事。那接下来是那个护卫模式。好啊，对，请介绍。哎，就是那个国王死掉的话，你拿他的宝石，不用送回王座，是持续拿着就会慢慢的加分。哦，对，那加分的期间，对方也会有力量，但是只有力量一。不是力量三，就力量一哦。啊，你加分最多也是加1000分呐、啊。嗯，就是之前是拿到宝座1000分，现在是拿在手上慢慢的跳。嗯，因为这样子的话，就是他们也比较有机会逆袭。然后就还给他们，再打死他们继续拿嘛。哎、欸，可以哦。好。你说 Q 出来那就不确定了，因为他是写说5分加到1000。嗯，可以问200。200。可以哦，我加了900。他说可以，可以修改吗？啊？什么？我加了，比方说，我加了980分，然后给他们随便一个人，然后我再把他打死，然后再拿到。要还给国王，他才会重新要还国王刷新。哦，国王才是刷新。新修改吗？哦，改了。哦，好，距离多少？30个。OK。什么30个？什么东西？一个技能。有一个技能，什么事都没有，本机都没事。有事有事，感觉有事，感觉有事。嗯，什么30格的东东，我忘记了。技能就是一个资源型技能，它可以吸收所有地板上的掉落物。哦啊，吸收技能，所有掉落物哦。对呀，哇，这很强哎。米菲，你的石头。通通吸起来，国王宝石在内。哦，对，直接吸国王宝石，猛哦！好强，超厉害哦！所以你只要看到国王血条那个突然消失了，那一个点下去，你就得到宝石。但隔很远呢。对，但是我觉得这必须要啊，总要增加一下其他的技能，不然都固定的。
增加一下其他的，像刚刚最后我们又直接爆破那个米菲，舒服。我怕，这是必要的。什么必要的？我右键一下 Bobo， 看一下好友一组、哦。不用了，我们右键你就好了。右键一组，我们先右键就行了。好，各就各位啦。各就各位，一杯，冲冲冲！观众场，我们墓碑时间就只有一分钟了。好，比较快的哦。建筑分数我觉得150啦，嗯，比刚刚少一点点啊啊啊你学得很像耶，是来了恶魔工地啊，那就来了，好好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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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护卫模式，护卫谁是国王？20国王诶，诺英，我们有虚弱啦，白痴哦、喔。怎么啦？我们有虚弱、喔。不是，第一条命而已，第一条命没事没事，马上再算一次就好了。我们刚刚有虚弱，打不到彼此啦。怪怪的，怪怪的哎呦。哦。电梯太深了，电梯太深了。怎么可以这样？我在挖，还是波波要挖？我两块，急一下。这边。好，米菲不要挖钱哦，你挖钱我们就真的是挖钱，怪怪的哦。你挖石头哦，啊、哦，挖石头。里面还有，你可以给我一点石头啊 ，biu biu。我够了，三四个。好，可以。然后你下来还有金，还有金，够多了。有金晶晶，有亮晶晶。Do we want to be？ 有间谍吗？你还想玩？玩上瘾了。我们还不想跟你玩了。好了，解禁了，解禁了，各位。解禁，自己挖自己挖。哎，这边上去的路哦。米菲，不是米菲，录音后面哦。啊？我后面吗？对，上去的路。我在哪里？你在我后面。哦，我在你后面。就在你身后。欸这里这条金，哎呦哇，金很多，你们赶快这条这条。我要一块钱。先挖。我也要一块钱。你先挖。先挖。拜拜。我先去升级铁镐。波波，你升级镐，跟我去中间。好，哎呦，我只有铁镐哎，我现在只有。没有，你保护卫。好，那我升级剑好不好？好，都来不还是升级个镐吧。没事，我来了。可以吗？我们应该是比较快吧？他们、啊、哦，是我们。吓死我！本机中网哦，本机狂挖的呢，就已经知道是我，已经知道是我。我知道是就是。本机完了，本机狂挖特挖了。因为两颗啊，所以云阵多少分就多少分啊。三颗啊，四颗可以。撤退，彪彪！我的铁镐交给你们努力了，挖到了。啊！二零，干嘛？二零怪怪的。什么？你受伤了？那挺怪怪。你受伤，我们关心你，然后你问什么？怎样？怎样？我没事。谢谢你们，我好开心哦。你真的很 BOBO， 你真的很 BOBO， 超奇怪，太恭维了，有守卫也升了，至少一级啊，有升了，铁戒给我，我才要六个铁，谢谢，好吧，挖下去，他有新增什么技能呢、啊？刚刚看都好多、哦。但是好用的还是那几个啊，爆破嘛！我看你狂炸哎、欸，然后、哦、很爽。你有发现到吧？对，而且炸弹还可以炸队友，好爽哦！这个才是重点吧？对，所以你们刚刚如果有什么恩怨的话，我们等一下就是闭上眼。有啊，发没关系，我给你炸。我非要炸你哦！你不先升高吗？抖哎、欸，你炸他吧，反而会爽。对啊，你炸他，他很开心怎么办？我会觉得你很注重。你要先升高、啊那。那这样子，如果我不炸他，他就会很内疚，我就让他内疚死。
对，可以升了，你可以升了，你可以升了。哎、欸，他们国王来了耶！在哪里？哎，米菲在哪里？哎、欸，算了算了算了。600秒打死国王没有掉宝石哦，对，然后就是来碍眼，给你开，给你开心，哎、欸、嘿，我来了，感谢新会员，我又走了，我来了，我又走了，打我啊，笨蛋，他、啊、这样很 BOBO 哦，又我了，他们也在破坏竹子，没有，我们守卫，守卫好啊，对，我们有守卫，二十秒，二十秒起来就是。45分而已，你要没有钱？我们等一下可以买个铁站，上一场连铁站都没玩到。嗯，上一场很忙哎、欸，那时候我过去看你，那时候还只有铁装而已。天哪，无力呀、啊！然后那个铁可以留下来，等一下买那个资源的幸运，幸运哦。对，哎呦，哎呦，哦、没事没事，差点按错。我想说，波波在讲什么？你刚讲什么？姓什么？幸运不是？你这个很离谱！哎、欸，诺英，幸运，诺英，前两秒才说把铁留下来，你是狂挖跳的。哦，他可以，他可能是间谍啦。哦，好好好，我要当间谍。现在大家都不信任了。我们是间谍，我们是间谍，全员间谍，我们是间谍恐龙。嗯。哇！啦啦啦啦。没有没有，这场都已经感觉就很正常了。刚刚不正常吗？正常的部分啊。刚巧克力真的各种怀疑耶，超好笑。还不是你？我在那里看着这一切，然后我一直问问题，一直问巧克力，他就一直分心。那很好啊。那就是骚扰型的间谍。嘿嘿嘿。你干嘛彪彪？我来帮你挖石头啊。留着。哎、欸。啊。你幸运的吗？幸运是输还是稿子？啊，那个我没有办法继续挖。幸运是输还是稿？我看到你，哦，你看到我这边，那、嗯、那我就要翻新过来一下。幸运是输还是稿？那个资源技能输，资源技能40块。你买那个资源型技能？哎、欸，那个是一段时间内你的干嘛啦？在家，我第一次玩王国二哎、欸。啊，所以你刚才没买书吗？我完全没买书啊。哦，真的假的？我以为你知道，好久了。我不知道啊，然后刚想要问，没人，没人理我，就说嗯，没关系。哦，心姐，你有问吗？哇，又少一个朋友了。哪有啊？那时候因为我们在唾弃波波，对不起，对对对，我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哇，是波波害，我坏，我坏，要怪的人太多了，不如就怪我吧。有人进来了哎，我来挖了，挖了，狂挖了。哦，怎么慢啊？没有，那个幸运期间，幸运期间就是尽量挖那个铁、黄金。那给诺英吧。你会说钱变得很难赚？我说不会啊，我狂赚猛赚哎、欸。对，有这个幸运真的是大赚特赚。你就基本上一开始有个赚稿就可以了。是队友共享吗？没有没有，就你自己那个。哎、欸，人来人来！等一下20啊，等一下20。5块钱，杀他5块钱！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他还挖，他还挖10块，他来挖的，他来挖的，哦，被他挖走2颗，你们怎么留黄金？被他夺走了，我就木剑。我死了。硫磺，干得好！留下黄金。哦不，干得好，没有啦，没事。我死了啊，算了。啊，他好痛哟。我还一个人车轮，你们三人，我们没装备，对，我们都是地下人哎、欸，地下人，可以升了，可以升了，地下工作人员，真的，有没有问题？哎、欸嗯，没有啊，有人是不是？有人，有人，有人进来了，救他，救他，救他，我，走啊，打扁啊，他跌上去了，啊，下来了。哎、欸，我们家那边、欸、那个矿工，矿工，我们家矿工有没有？巧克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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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我抢，我气死了，米菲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没事没事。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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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一下。我现在有钻石剑了。我幸运一下了。幸运期间在那边打乱我。我这里有钻石，巧克力过来。我死回去，你自己挖哦，去去去。啊，你不是有幸运？
他已经用完了啦，死掉了。我说我已经死了，不是你要我说几次我死了，你满意了吗？I am die。就是可以放着等大家的幸运。D I E。他不会消失吗？不会。啊、就是不要被 对手挖掉就好了。那、啊、我怕人家过来挖、欸。如果你看到钻石可以直接挖，打扁啊！你有钻石剑，你还记得吗？使用那个耶稣说过，人家打你要打回去啊。诺伊很清醒，考虑一下，考虑哦。那你借人家钱还要人家还回你吗？不用嘛，对不对？那、欸、我们努力是不是有二啊？等一下看谁有钱。我们这里没有，可以胜升三，都很穷。好，我去拼，等一下中间的，我去按一看，我去按一看。什么紧急铃哦？不是啦，我去按一看努力的。按按看是干嘛？150啊，有150就可以按。你有205哎，你有205哎，那你怎么还不按？那你要按一下。正在改。那个郭府掏空了，是不是？你是很凶啊，你是在改。哎，有了，我升级三阶。中间有人哦，哎，两个人，九大巨人，中间帮忙。这好来了，这是好玩的东西吗？好玩的，打死会有很强的，哇！被死住，好，我来了。这是好玩的。女巨人在打我，女巨人。不是来自晋级的巨人在打我，我这边两个巨人。等下超多藤蔓。不行，那个有版权不行。这个有版权是不是？有，一定有，别乱来。几十亿，力量二。不要太多了，哇！等等，我要去打中间人。我要打，我要打，不要太，你到我们家了。在哪里？包宝这里，我们家。我这里三次。我们真的包宝。你打，我们挖中间。欸、对，可以，包宝赢就好啦，我们打。对啊，包宝你当然加油了。有，我在上面，是被藤蔓弄到。盔甲，有，我又打到一瓶。哇哇哇！我有两瓶。都捡。哎，不是，他回来，死了。那个人怎么突然冲过来揍我、啊？哎、欸，巧克力是给你好不好？等一下拿，我在杀人。你在杀喂呀？喝了会怎样？喝了会随机变巨人，知道效果有很强的效果，但是就一分半而已，效果一分半。好的，诺目的眼效果就是看一下哪巨人哦，但是要记得全部也很难啊。对啊，没关系，当盲饮料盲喝，你可以学小雨。他那个喝那个凋零，然后又喝加速。他有一个就是喝了附近的人会凋零，那就很猛。很我这个也不错，我是力量二，所以我再多揍一点人。哦，我捡到肉了。你在前面啊？哇，土司喵那么凶。哦，我喝了一罐。好，我没了，我要退了。我也没。我还一罐，我还可以分你一罐。我两罐。来哦。我可以两罐都给你。瞧一下哪？我在中间。我看到你。我要吐司喵了。我这个给你好不好？巧克力。旁边。我在前线，晚一点再给你拿。那我也要去。来了。我想说，谁挖走我的钻石？那不是我的。不是，是我的。这边还有。你什么能力？吸收半径的物品。我刚好捡东西哦。鸡。吸东西的那个吗？对，我是村庄英雄，那我要退了，放心。村庄英雄怎样？我去买东西了。好。村庄英雄是买东西比较便宜。好运诺英呢，跟在诺英后面都有钱可以玩。看到这样啊？可以洗一下这个。哦，这是敌人一下。なるほど。你先跑，他是国王，他是国王。孩子，他只是个孩子呀。孩子就得下去练练。我村庄英雄，交出你们的钱来，我来买。我买东西比较便宜，想买什么？我钱怎么交啊？你就领出来给他，你帮他领出来丢给他。感谢新会员，哪里可以领？领提款机后面技能交28块，有没有人要什么技能？我要防御跟攻击。我也要防御跟攻击。谢谢。防御2本，攻击2本。谢谢。
还有人要买什么？书柜啊，书柜啊，书柜，书柜买一买啊。书柜我买。我放放，领钱，领钱，领钱。你领啊，你领给你啊。书柜。哦，要来这里啊、哦。书柜，你要那么多个吗？哦，拿了好多。哦。来，钱钱钱，那个放放放，你攻击防御是还没有？攻击防御拿去拿去。技能书，技能书，你这样子感觉没有了。我给到两本攻击、哦，你给一本。哦，他可以这样哦。嗯对对对对对对，188，爸爸你有300多块，你要不要去升级一下什么东西？对啊，我要去升了。顺书馆，攻击型是干嘛？不是技能，就是、打架的技能。我宝在哪里？我可以再多买一点。哇，他时间好短哦。找到了。哎呦，哎呦。莫因，我帮你买一个攻击防御哦，等你来。啊，你在哪里？在家里，在商店那里。好、啊，那我过去，我过去。上楼了。攻击性。哦，我的鼻子要不行了。不要变伏地魔了。诺伊诺伊，给你。哎，不要伏地魔，感谢你哦。免费的。武器包什么？很赚呐、啊。波波刚刚有预定吗？对对对。对啊，我给了发发，有意见吗？没有。没有意见就好了。给你。你都给他，你都给他。你拿！哎、欸、哎，对，有敌人，有敌人，有敌人，真的有敌人，真的有敌人，好痛，好痛！我死了，我死了！断剑呢？他很痛，他是那个，还会打架呢？断剑，断剑，对对对对对，断造的，断造的，小心不要打自己人，他是无敌，他无敌，他杀我三次，他杀你三次，什么东西？等一下，好像怪怪的。我看你能无敌几次？车轮，车轮。哎呦！我差点被踢下去，感觉那个剑一挥，旁边的人都会被打到啊！拿斧头，拿斧头，全部在打，开着吃金苹果哎！我当 boss 在打，折折折，等一分钟，等一分钟就可以拿他装了。这给你，这给你，可以。一个人在淘汰东西。你干嘛要给我技能书？哦，效力士，好。不是技能书啊，拿去抽奖啊！好，抽奖，你已经拿去抽了，你。对啊，抽起来啊！不要给我跑，你不给我跑，你不要给我跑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不要给我跑、啊！你们在敲钟是不是？你不要给我跑啊！二零，不要给我跑啊！什么？没有了。再打我一下，我又不是波波。哎、欸，二零现在也是很会那个咯。二零加十分。就是怪怪的。嗯，什么都不用说，二零那队加一千分。那二零你要自己加分哦，二零都偷偷笑，嗯，没有啊，什么偷偷，正大光明。难道跟你一样笑成那样子，还发发的妈妈进来骂人吗？哦，好丢脸哦！重点是大家都在失控，然后就大家听我妈妈在去骂人，笑死！你要剪精华，剪精华。不要，妈妈来自妈妈的 gank。哦，哎，我现在都不太敢讲话。让妈妈这么火？对啊，是他是听到波波的笑声哦。不是啦，是啦，是波波让爸爸气炸天，太激动了，气炸天，就像我们刚刚一样。卢米不是，你们卢米一样，卢米完全，完全是谁啊？气到叫错了呢。太喜欢了，每次都问你。有卢米，这次你没事了。啊，这次不是我的锅了。哎呦，卢米很棒，卢米很棒。对，这次你很棒了。嗯，耐久伤，击退二，感觉好像剑还是用锻造的比较好。锻造爽啊！锻造好像。比较帅一点，比较容易出什么怪怪的东西。附魔塔已经好了，对啊，30等的也好了，我把它升到30，超强的。好，防御，好，让我幸运娃娃，预报，预报，愈合包。吸收掉落物也太好笑了。Diamond 呢？Diamond。Lumi，Lumi，
我给你一个虚弱的剑，我给你一个这个。哎，我有虚弱了。是呀，你有虚弱了，那你要吸血吗？两颗可以。我要吸血，我要吸血。你在哪里？是幸运猫吗？不行，我要。幸运喵喵。刚刚你选择。幸运喵喵。等一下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哎，我玩坏了。你什么东西玩坏了？还是我们断奏没有升？玩坏了，没有。断奏应该没人升吧？露米不是说升满了？没有一吧？没有才二而已。那怎么走？没办法再弄。二零，那你再升一个，你再升一个，你没钱了。我升。哎，二零，你不要走，我帮你一把防御剑。我在打架，等一下。拿着剑，防御就会上升。有人有抽奖吗？没有，你是要铲子哦？对啊，我想要。这里有人，你要问你要铲子吗？我有铲子哎，米菲真的有哎，好猛哦！我不知道是干嘛的，他的斧头很强。二零人呢？有，是他死掉，他死掉。二零，好打哦！我的防御剑，你要不要？谁要铲子？哦，我在你后面。那个本子要铲。哎，这是用来一个哎，你的剑给我。你在用他前线吗？我还玩。大蛋，乔。谁乔？你怎么知道是我？我们全体果仁。全体果仁啊！对。定时炸弹落到叉叉叉身上。一二六零。但是可以到三等了吗？吸血。对，可以到三等了。好。他们说吸血很强，不是吗？还不错啊。不错，且比较厉害的感觉就是凋零啊、吸血，还有重击额外伤害。本技在哪？哇，他又来了！等一下，我怎么怕？你先走。死了。啊！我在那个杀手位啊，然后不小心我摔死了。哎呦，我中毒了！有人在我们副本那边。对。啊，有啊！不管你什么状态，我发光啊！啊，不理你。不理我，难过哎、欸。啊，理你。哎，对那个，可以帮我把那个铲子放保险柜吗？把这个放。他这边快要爆炸了啊。啊？可以传点电。哎、欸，他们都进攻了。认真，怎么那么久？哦，是炸弹传炸弹的，我白痴。等一下，我中了。好好，感谢。我中了，这是那个火弹吧？啊！哇！啊！修。入侵，入侵喽！入侵了！哎，我的那个嘞，传给你啦，然后你就死回去吧。那我的盾呢？我拿到了。我来。哇！哎，属于哦，有。哎呦，这就是农民。我来帮你了。太强了！哦，哎，他还有另外一只，他这只真的超痛。三个清病，他只吃金苹果，在这边猛吃，对啊，一点就有点浪费时间了，追太远不要理。对啊，他小你要吗？要什么？要什么？金苹果，他金苹果自己可以买，我自己可以买。刚抽到的啊！哇，我先退了，他有点太痛了。对，你们有问题就退，不用追那么深。抽起来啊！他追很远。你就在家里打，他退走就不要理了，不算了。买东西，感觉兽好像是我的、欸，对我捡到了年兽三啊，给你，没事。怎么会有钓竿啊？对他，你吃东西又切换到就没用了。对啊，哎，繁星就给你，有什么？家里楼上有一个人在那边搞事，有一个人在附魔台附体，炸死了。好水哦！哦，他从高处跌落了，那我们手撕啊。那个，我觉得这里有一个遗迹，这边有一个蓝色的人。再过来，我要铺地雷了。我把它勾下来。点啊！钓鱼，钓你！今天是钓你。吸血鬼，吸血剑，吸血斧，好，吸，吸起来。我要说的一件事情就是那个守卫都是固定位置啊。哦，所以那个看到守卫的时候，记得要把它往下推，然后我们家里有蛮多的往下来。嗯，没有，图喵这样就可以。我把那个放那个保险箱。OK 啊，比较难拿到，领一下就等。
我们保险箱在哪里啊？保险箱在楼上升级台。土司庙，你的装备掉机了，你要升装。哦，我没有升上去过了，我没钱。没钱？那你升，不然他的装备你到时候捡就没了。我看他拿虚弱剑呢、啊，还好。太多石头。他只是一堆金苹果就来打了。小心！你叫我？没有，我说小心。叫你干嘛？受伤了。我怎么知道你叫我干嘛？我才问你啊。哇、啊，你干嘛？你是想偷打我？你还一个耳朵听到我叫翻身。你还好快死了。阿林怎么？我阿林。我还好、啊。那你快死了。不是活不活着的问题吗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这里怎么变那么难走啊？哎，我上面怎么在蹦蹦蹦？等一下，不，你小心。哦、oh, ，有人，有人啊，有人啊！是，他摔下去，他摔对。还有那个来搞事的，中他，中他。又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又来。严寿拿主手生命加，那么多。我要拿钓竿钓他。我拿这个过来。哎、欸，不要再吃了。拒绝伞没有，好吗？有他死了，他死了。哎、欸，跳上来。哎、欸，宝宝，你说有拒绝伞在仓库吗？御血铲没有啊，我没抽到啊。那头可以让咬哎、欸，好好笑。好吧，我来抽个御血铲了。还是你要效率斧？你效率斧就可以去砍西瓜，要不要？西瓜也不错。不用。我们家想挖、啊、西瓜效率四哦。对，这种想要挖橘子啊。效率四哦。要简单容易。简单容易。是啊，挖西瓜太累了。真是讨厌呢。哦，去砍西瓜。这是在干嘛？哦，你要把它挡起来、哦，不让他拿，是不是？对，还可以拿装备一分钟，一分钟我们就可以偷哎、欸。昆明是哪个？你拿他的装备，我好像还好。我们的那遗迹，我们的遗迹，这遗迹上面好像有人哎、欸。就揍他！揍！哎、欸，干嘛自己掉下来？太棒了，该有的东西都有。啊！我要死掉了！哎、欸，有两个，300块钱，有两个在遗迹。哎呦，遗迹快要被拆了吗？对，遗迹身上面。那我一下先付一下吧，我21个。那个二零，把它复原。好啊。哦，好不、哦？把它复原巫术，让他们绝望。复原巫术好像只要死。哈哈哈。复原巫术很便宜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是被卡在，哎呦呀，你出来！你被卡在遗迹里面吗？对，哈哈哈哈哈！好，那就算了。人来了！你当遗迹有一个人啦！你当遗迹，小精灵啦！我们玩这个游戏，你当遗迹。我的东西都在那里耶！你当遗迹啊，就捡掉了。他们有力量哦，他们力量，你们自己小心哦。力量多假，10秒、15秒。他们在。好痛在我们家、哦，很痛哦，力量无数哦。完了，是不是要打架了？要血流成河了？已经流了。哦，他们光是吗？是。他们超凶的哎，遗迹里面的。我把光打一半了，还在中间。遗迹里面的当然凶啊，要保护遗迹，对不对？哎，不对，他们好像是要攻击遗迹。哎，我的，那是攻击。我操！怎么啦？怎么啦？冷静，怎么了？不是诺英啊，是你飞啦！我死了，我没讲话啊，我什么话都没讲。等一下，我死了！不要！你自己小心点，我打光光了。好混乱，好混乱！我拿到，我退走。好混乱哦！哎，我刚刚都不见了，哎，是被人家捡走。你要去摸你和你的坟墓？你要去有这？可是坟墓呗。坟墓里面没啦、啊，不见啦、啊。那就是被一分超过一分钟了，掉了。他下去了。我的钓竿，为什么要偷我钓竿？在哪就有，我拿。他们现在力量，哎、欸，好卡哦。他们现在都有力量一哦，你们自己小心、哦。他无敌，哎，他无敌啊，他无敌没错。我追个。要美。他们都有力量一哦。快，好卡，我好卡。那毕竟是藤蔓植物。哎呦，又是一，又个是一。哎，我还在拿着。我死哪里去了？
我拿在高处。这个要守一下，那是很痛的那个人。那边还有一个，把他东西扒下来。你小心。他现在都很痛哦，因为都有力量一哦，我就直接拿着宝石了。哇，好痛哦！他想要捡他的，他想要捡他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来了。慢慢来，慢慢来。但是你是三 D 耶，认真。我不怕啊。没事，人山人海，围殴他，揍他。这个给你好了。他砍完一个人也会有那个啊，暂时的虚弱。抱歉，我挤到你。有人凋零，凋零，他居然凋零我啊！我的彩子全没了啊！好毒啊！凋零，哦，好毒！十五秒，还有十五秒，十四，哎，他在干嘛？打他，打他！他们光来，想要来夺回宝石，我是不是有虚弱？有，哎。对，我有虚弱二，那我不能打。用他的金苹果。你在哪？我拿。金苹果给你啊，繁星。然后找巧克力啊。看他能不能够理解我。我在上上下下。哎、欸，我走了。我在跟他玩跑酷。我要放电。你跟他玩跑酷，我也要。你玩。你应该是有点难呐、啊。哎、欸，他要走了。他要死了。没有另外一个，你飞你后面。国王交换的，国王交换。你飞你后面，哎呦！这个国王交换真的要换哦。吓死我了！恐怖片哦。这里有一个。20OK 吗？还不错，还不错哈。中间那个玉髓出现喽，可以拿。好，只是他们都还是有力量。好，我在玩。好吧，好不好？我这宝石可以自己丢下来。那个谁，米菲，你小心一点哦，那个又来了。啊！我要回去买金苹果。这里有一个啊。国王宝石可以丢，他刚来追我，应该丢还给他。哦，他又来了。20，没事吧？你感觉不像不错呢。可以啦，我有底牌。没事，反正我们可以一直死，对不对？嗯，对，可以一直死。地还没死啊？那没事啊，没事。他们国王已经回去了。好，他们没力量了，欸、没力量了，没事啊。这也是遥远之路。还在那边，我的附魔功了，就为了打他，打他，打他，过了。啊！组织要打他，加油！尽量打，尽量打。后退，后退，后面有地雷，把他等一下。你啊啊啊！他刚刚啊。我自己当发现有地雷我们就知道是谁了。没事，我觉得土司喵你做得很好。土司喵加100分。地雷才会这样吗？不会死吧？地雷会爆啊？怎么叫地雷？怎么叫地雷？没有，不会死吗？你刚刚那个你被地雷炸死，那一定没有死嘛，对不对？一定没死，没事，我懂。死掉不会怎样吗？不会怎样啊。我以为会扣分数哎，吓我一跳。我上那个位置啊。烦，你给我去踩地雷啦！哎，如果是一个会玩的玩家，他就不会去踩了。无敌啊，无敌！我抽到钓竿了，耶耶耶！一个比一个气耶。我要去钓那个人。抽到铲子了。我要继续抽。你要铲子吗？感谢阿长，恭喜！我说看、啊，还更快。嘿，剪刀，西瓜好多层哦。剪刀这关就对啊，很多没有用。剪刀是实心的，不是剪刀是实心什么鬼？剪刀实心哈？你空心剪刀？空心。空心剪刀是怎样用？我也不清楚，欸、我也不明白。巧克力，你要不要附保护式的？不要。好啦。你在小，他说什么我都不要。不要吗？那我给繁星好了。你小心，你给繁星，你给繁星。小心不要踩在石头上哈。我在当人质儿。我在敌方家里了。等一下。啊！诺伊死了！那厨师喵，这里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。你的东西还在地上，你的东西在地上。
哦，在我，在我，在我去了。我不敢走，我怕等下踩到土司庙尖叫。踩到土司庙尖叫！不要踩石头！我现在不敢动，你知道吗？我很害怕。怎么踩？不是踩到地雷的人叫呢？不是，你不是要给我哦？来了来了，西瓜西瓜，最后嘛，哈兹。诺英还好吗？西瓜是诺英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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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跑！等一下，我现在不要叫，不要怎样？家人去了，家人去。我看到你在炸嘛，我不能叫，奇怪哈，我不要，我点点。哎，2020啊！二零安全，二零安全，二零安全。你的附魔台，哇，这是什么？有力量效果？对，跑进来。没有，他们在遗迹上面扔。哦，你捡很多，难怪。哎，又来又来又来！太捡东西了，太捡东西了。那个人，被打架了。我去拿弓了。哎，我的那个嘞？哎，我是中毒弓，中毒弓，我中钓竿，我最重要的钓竿，毒弓，毒弓，毒弓，射啊射啊！毒弓，射我射我射他！我哎，我被揍了，白痴是谁？钓竿，那么麻烦。我有三个盾牌，人要吗？是不用了。我要我要，给我一个。哎、欸，他们又为什么凋零？我是不是啥凋零？感谢你，武器吧，副凋零的。哎，卢米，卢米，陪我守这个，我要他的。就是。在哪里？守这个，守这个。哎、欸，杀人时间哦。额外奖励。你有爬高一点哦，你小心。行。好，继续吃西瓜，美味的西瓜。哪里哪里？哇，你掉人了，来啊，吃进来啊。西瓜就够了，这西瓜真的很大。我掉。啊，瓜瓜。嗯啊，他今天很爽、啊欸、哦，你有凋零哦，好扯、哦。对，西瓜其实用炸的也不错。因为又躲了一个人。哎、欸，对啊。哎、欸，你我们铁针在哪里？有吗？铁针有哎、欸，我不知道有没有被炸掉哎、欸，还在。弓箭也有，它其实铁针10块钱而已，很便宜。哦、oh.。我有买在那个附魔那边。有。10块钱，小钱呢、啊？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有了吗？他们在做弓了，他没掉，他没掉戒。我有弓哎、欸，我再附一个，等我一下，我再附一个火焰给你。哇，你的西瓜被破坏，你应该直接就有啦。我直接就有。你随便附就有了，你是方法。我强力四加一个火焰就有了，有啦。我等一下，等我一下，我升个等级就有了。哎、欸，好夸张哦！摔下来要砍你啊！他教我吃西瓜。他有一个好卡、啊，哇！哎、欸，有个宝石，哎、欸，好宝石、啊，他们掉了，他们掉了，对，我谁捡到了？哎、欸，好像是我、欸，哎，我是不是我打的？你回来，我那个吗？对对，那你拿，你拿，你就退，你拿就退，欸、拿到了，你拿到了，等一下，那就跑，拔腿就跑，拍背尾，拍背尾，等一下哦，有有有，我跑了，跑了，跑了，他们力量一哦，他们力量一哦，他无敌，他无敌，加油！跑了跑了跑了，有他死他死他死了，哇！哎、欸，就原来他是国王哦，我刚国王会有那个黄金帽，哈哈哈！我们家附魔台被骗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真的好危险哦，别人敢走那里耶！没有，主持人没有做得很好，我知道，繁星用心良苦，把对方引到地雷区，同归于尽，很棒。而且呢是在我们领域，所以繁星轻松捡回来。对。太强了，太强了！哈哈哈哈哈！没有，第二次后面有，是后面有，不是啊！到底是你在哪？我想说你怎么蹲在那边在干嘛？我想要走过去捡我的尸体。我想提醒你，那里全部都是地雷。那你可以用哎、欸，你在我的尸体上面放地雷，我捡不到啊。没有，我没有放，你死在那边的啊！我的装备不是我的装备，是你的错，你怎么会死在那？啊，我的错，我的错，我的错，好不好？不是，哎呀，不要放在那边啦！你别再放地雷了！我没有放，我没有放啊！他没有放心得，完了，阴气弥天没有放了，但你刚刚放了很多。诺英被地雷炸死！你去清一下你的地雷。我去清一下。在凋零，在凋零。好凋啊！西瓜我又吃了，又吃了一个西瓜了，够了够了。没事，他们这样把他们的灵魂都用掉了。又掉了我的钻石。哎，惨了啦！我死到装备掉街，然后捡到。
哦，那剪了就没了，对啊，五十秒，对不起，会不会死掉吗？没事，五十秒，一场一套。刚刚繁星是全套钻石装，我刚有看到啊，哇，我会把它踩掉就好了。全套宝是附魔的哦。等一下，哎，他们有从天而降的东西啊，正义从天而降。哎，跑走了，跑走了，他捡走了。你在干嘛？左边的遗迹，我怎么过去？这里有人。左边遗迹，国王吗？还是谁？国王，自己捡回来。看到，我这边有强攻五的火焰弓箭，谁要？哎，华 DC 吗？没有。没有，在追有谁呀？在追国王。追国王，谁要？你们先追。弓箭呢？我要。国王感觉应该追不到了，他回去了。在哪？我在繁星尸体旁边。我这里，我死很多地方哎。找寻一下繁星的尸体。那有一点多地方。这里有一个哎，繁星，你。别说了，我现在有点多。还是繁星，我身上这套可以给你，我都保。炸，有那个狂炸。没关系啊，你保护好自己啊。我没有要出去，不是在家里一样，我们家的藤蔓，不是啦，甘蔗，谢谢，甘蔗上面射得到吗？原叠上去的样子，交给诺伊斯，可以打了，动了就会死，不能动，哦，动了大家，哇，二零还这时候炸人啊，好扯哦，哎，是我炸的。有结束了，可以，寻找我的装备，可以动啊！五十秒你要干嘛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你除地雷还有很多事情可以做哦！我会死到掉机了。你能升你的装备吗？可以去炸西瓜。对啊，你升的哥在跟发发拿。我身上这套给你，你那套给我。他跟你讲说放地雷，他去踩地雷，然后炸西瓜，怎么办？至少他不会死。他会死啊！我会死。你怎么不穿？你穿啊！你是给谁？你是要给我吗？给你啊！哦，你是给我。给我。你怎么那么想不开，爸爸？爸爸不要。冷静。哇，那套很好哎，全部都宝山就不是，他会送掉。你这样就是丢到水坑里，爸爸。死掉呢？什么叫丢水沟？你不要丢水沟，爸爸。好多东西，别丢水沟。他不要，我们就是相信着，我们太相信他了，好吗？是你怎么不相信他？等下，这个装备是有受诅咒，是不是？我们两个在互丢，哎，没有人要穿，哎。那个，我的裤子。好，你先忙。录音怎么了？我去尿尿。好，你先忙。安全，保护你，我有看到。把这把给你了，你拿去杀。完了，被看到了。好，我去打架。打架。我捡不起来，为什么？没事。我问你那里，我安全。安全吗？没有哎。还是在地下啊？看你已经吸走了呢。这个吗？可是它没有显示哎，好奇怪哦。哎呦，干什么？下去。没有显示哎，是不见了吗？我不看到哈，还是Lumi身上有吗？有什么？有一把风狮的剑，也没有到很前面啊，就在这里，国王这里而已。我的蓝剑，刚刚有一个你的尸体，那个不是，那个是空的。哦，没有哎，国王宝石这样，一击。没关系，那你先。二零三啊，一击。没关系。有，我看到二零这一剑，应该按一下的。那里我们没有看到，但我们不像哎，你看，就是这边，我就是死在这边，我就是死在那边。二零这里，二零前面宝石，前面有宝石，前面有宝石。这样，他们光也死了，他们光。有土司喵，你很强。土司喵，他成功把对方国王炸死了，可以。算你行。这有个在打。你知道那边仿佛就有个魔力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每个人都去踩一下。对啊，弄光来了。知道了，米菲，你没有升到钻石剑，难怪你捡了就没了。啊，没了是不是爆了？没关系，我炸到。哇，你这丢水沟了哎！我们是不是跟你说了什么？爸爸，是谁不相信谁？爸爸。哎，你回来了。我还有一个
燃烧剑，等我一下。你不要再丢水沟了，你给我们。我要给燃烧剑，我再丢给一下米菲。你不要再丢水沟了。我在买东西那里。我想给你礼物，不乖，不乖，你要丢地雷吗？对啊，在哪里？你又丢地雷？没，我没丢，我没丢。人来了，人来了，我快气死了。我在这里。哦，到底在干嘛？我要走在道路上有绿绿的地方，我会走在灰灰的地方。你准备好，很好吧？大爆。哎，为什么露米有钻血啊？至少有暂时一次光，勉强接受。卢米为什么有那双鞋子啊？敌人吗？有人啊？家里吗？在干嘛？今天怎么有人啊？突然有人？不知道啊。想买东西吧？哦哦，他想买。快快打烊了，冲进来买。哎，凡仙，我这给你好不好？因为我只剩七颗，我没有钱可以换。你要给我什么？钱哦。对啊。你可以，也可以放在那个保险箱。对啊。还有这个可以换。给你啊，还你，还你，还你。保险箱好多东西哦。大家怎么有捡到那些东西？大家都是把一些不要的烂，要看谁抽最多咯，看谁抽最多咯，一堆烂的酿造，很重要。哎、欸，他在打中间，他在打啊！来了，我来了，光受伤了。你就啊，没有，我们就收购带吧。露米打他，我们过去，露米可以了。在打、啊，我们搭那个极限运动，衰落，衰落。伤害人呢、欸？不，摔摔摔！我没石头哦，我给你啊，我有好多组哦，你在哪？我在地底。无敌，无敌！太摔了！无敌炸！你哪？我不会死在这里。Where are you？ 我在叠了。无敌，我还可以给他伤害，还因为是吸血关系，直接照样吸。哦，来给你，给你，给你。太高了，耶！高一点，往上。怎么了？帮你，帮我这张装备给你好不好？不用啊，不用、啊，不用、啊，不用、啊。他现在去摔，他要去摔。我去摔，我要去摔，我要去摔。他摔头破血流，你穿着穿着方法，剩三百秒的方法做事，冲了。三百秒，我你可以燃烧打架，燃烧一下。打架，打架我有看到那里有地雷啦。扔出去啦！我打不到他。欸、你看看，没有他无敌。哎、欸，二零、嗯、找到 bug 了、欸，吸血斧头可以破无敌耶、欸。哦、oh? 嗯，好棒哦！他无敌，我都还是有伤害，可是好像没有到很高，可是还是打得死，是因为伤害太高了吗？他应该不晓得，没有无敌应该是真正无敌啊，都无敌啊！极限是谁啊？波波，这还有一个很高的、欸，我地雷、哦，是我是我，前面还有一个很高的、欸，是我是我，哦、是你为什么西瓜挖掉？哦，对，上面太高了吧？不好意思，我很爱往前冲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我哈。这里有很多我的伙伴啊。泥沙通气犯。我、哦、怎么忽然炸起来了？哦，我看那边有人，我就顺便一起丢啦。你炸的都是我的召唤者啊！哦。打打打！哎、欸，不能叠了，不能叠了，我跳了。好。无敌。哎。哦，好猛啊，好高、啊！五十秒，还有巧克力被地雷炸死了。哎呦，还有巧克力，有事吗？没有，没事啊，完全一点都不难过啊。我在被破盾了，被破盾了，我努力的我。笑死！有人说嘴巴是不难过，但其实好像很难过。走到哪炸到哪，我真的代表那个土石喵放地雷技巧厉害啊！对啊，你这个地雷在讲地雷大师。你有看到我尸体吗？你的尸体吗？好多尸体、哦。好啊，我刚刚这个、哦、我看到在这里，对对对，想到地雷，他、啊、自己摔死，笑死。哇！他想跳起来踩那地雷。我的尸体嘞，是。哇，好多人呢、哦。一颗吗？哎，很多人揍他们。有一个在打。打什么？我们家，我们家，我们家。他没有盾哎、欸，他怎么敢？他敢啊！你也敢好不好？对手啊，你要看他队友是谁啊。哎，我打赢了，打赢了，蒙呆奈。赢了，赢了。我先去死一下。爸爸，你怎么死了？爸爸。啊、在爸爸之前，那个诺英怎么死了？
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们疯？哎、欸，为什么？你们怎么一直死？哎、欸，为什么？厉害厉害！太奇怪了吧？哎、欸，对手很强哎、欸，太扯了。哦、为什么？哎、欸，我的宝剑不见了，我的燃烧哎、欸，不见了，怎么都不见了。对手真的很强，扯呢、欸。我的也不见了。等一下。我怎么样？我就想要不见一下了。哎，发，我好像看到你的装备了。我帮你先捡好不好？给你，给你。燃烧呢？燃烧很厉害呢，见了哎。我要自己去放地雷，然后说：“是我的，没有地雷。”太坏了。可以放在门口吗？右边这边有一个蓝蓝的人。你说地雷吗？可以啊。对啊，把地雷放门口啊。现在是在玩真人版地雷吧？太扯了吧！真人版踩地雷，踩地雷，好哎、欸、好哎、欸，玩起来！我先买一点，好烦死哦！啊！二零，我好激动啊！太扯了吧！好用，超美！真的？没事，二零，我保护你，二零，我保护你，我可以抢，我可以抢！啊！被炸死了哦！不是，等一下，不对，不奇怪了，好像没防那么多宰相，刚刚那个不可能吧？怎么会被炸死？我要玩，我可以救，没有了，哎，巧克力，我可以救，啊，可恶！再来一次，到底在玩什么呢？好玩哦，地雷啊！地雷之战，哎、欸，我知道，谁能踩到最多的地雷？没有啊，我没有不理你啊。请问为什么呢，吐司喵？听我解释，我真的好像没有放那么多。这个国王死在这个商店门口、啊，这里就有三个我了，好奇怪。没有，商店我没有放，我真的没有放，真的不是我。真的不是，抓到，地雷自己长出来的、啊，地雷自己长出来，他们长出来了。刚经过这里有波波，嗯，还有我，地上忽然长了地雷，地上突然东西都长出来了。但这个遗迹真的很扯，哎呦。走到哪被炸到哪，而且这完全是超好的保护色、欸，就完全都看不到。对啊，我那时候也真的没看到被炸了，然后对方国王也是直接被踩到。哇，地雷技巧一流啊！以后玩这一关，这个不能找土司喵，不管跟他自己队还是敌队，都会踩到地雷，太可怕了，都很危险。对。要小心，要小心，各种这里还有那个嘛，装备丢到水沟里啊，好吧？等一下，有人给我丢地雷，爸爸，你的装备都丢在哪里啊？不知道哎，见了，就这样。好啦，辛苦了，辛苦啦，休息。哦，我找到了耶。休息，收工。没有哎，我这边。他们虐观众，对啊，算我也会啊。啊，想说真的很久没来玩王国了，就第一场，哎、欸，真的不知道王国怎么玩的，哎，好难玩哦。好啦，这样啦，感谢各位。哎呦，刚刚有看到蓝蓝，可是来不及打招呼，没办法打。这样啦，感谢各位今晚收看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帮我点个喜欢，想继续看其他系列帮我点个订阅啦，我是繁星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好 M 他们就这样啦，拜拜。哦，今天都没播到广告，其实。